富健街沙田國際醫務中心仁安醫院、屯門青山醫院、青松觀路小欖醫院、薄扶林大口環根德公爵夫人兒童醫院、松仁路北大嶼山醫院、天壇街天水圍醫院、黃竹坑港怡醫院、九龍灣香港兒童醫院、澤祥街香港中文大學醫院。旅遊景點：尖沙咀星光大道、灣仔金紫荊廣場、竹篙灣香港迪士尼樂園、天水圍香港濕地公園、油麻地玉器市場、九龍城九龍寨城公園、達東路昂坪纜車東涌纜車站、黃竹坑香港海洋公園、昂坪寶蓮禪寺、山頂道凌霄閣、赤鱲角亞洲國際博覽館、元朗屏山文物徑、灣仔香港會議展覽中心、沙田香港文化博物館、尖沙咀香港歷史博物館、尖沙咀香港科學館、尖沙咀香港太空館、中環香港大會堂、紅磡香港體育館、尖沙咀香港文化中心、灣仔伊利沙伯體育館、元和路沙田大會堂、尖沙咀天星碼頭、廣東道1881、大圍沙田車公廟、上環文武廟、大埔林村許願廣場、粉嶺龍躍頭文物徑、赤柱美利樓、莊士敦道和昌大押、荷里活道大館、尖沙咀香港藝術館、博物館道香港故宮文化博物館、柯士甸道西戲曲中心、承啟道啟德體育園、酒店、土瓜灣八道海逸酒店、紅磡九龍海逸君綽酒店、尖沙咀九龍香格里拉大酒店、灣仔六角酒店、英皇道北角海逸酒店、尖沙咀千禧新世界香港酒店、天水圍嘉湖海逸酒店、九龍城富豪東方酒店、旺角帝京酒店、汀九帝景酒店、尖沙咀帝苑酒店、銅鑼灣柏寧酒店、尖沙咀皇家太平洋酒店、東涌諾富特東薈城酒店、紅磡都會海逸酒店、尖沙咀香港半島酒店、尖沙咀香港喜來登酒店、赤鱲角香港天際萬豪酒店、中環香港文華東方酒店、皇后大道東香港灣仔帝盛酒店、尖沙咀香港百樂酒店、灣仔香港萬麗海景酒店、尖沙咀香港金域假日酒店、掃管笏香港黃金海岸酒店、尖沙咀馬哥貝羅香港酒店、沙田麗豪酒店、黃竹坑奧華酒店南岸、香港仔南灣如心酒店、楊屋道荃灣西如心酒店、觀塘九龍東如心酒店、赤鱲角富豪機場酒店會議中心、尖沙咀海景嘉福洲際酒店、尖沙咀港威酒店、軒尼詩道港島皇悅酒店、尖沙咀美麗華酒店、大嶼山迪士尼好萊塢酒店、竹篙灣迪士尼探索家度假酒店、柯士甸道西香港 W 酒店、將軍澳香港九龍東皇冠假日酒店、大角咀香港旺角帝盛酒店、尖沙咀香港桂麗酒店、竹篙灣香港迪士尼樂園酒店、柯士甸道西香港麗思卡爾頓酒店、赤鱲角麗豪航天城酒店。政府樓宇：渣華道北角政府合署、長沙灣道長沙灣政府合署、忠孝街何文田政府合署、觀塘東九龍政府合署、油麻地九龍政府合署、興芳路葵興政府合署、荔灣道荔枝角政府合署、
馬頭角道政府合署、聯運街旺角政府合署、銀灣路梅窩政府合署、安華街牛頭角政府合署、粉嶺北區政府合署、何文田培正道政府合署、親民街西貢政府合署、上禾輋路沙田政府合署、元州街深水埗政府合署、屯門大興政府合署、汀角路大埔政府合署、馬頭圍道土瓜灣政府合署、西樓角路荃灣政府合署、屯喜路屯門政府合署、僑樂坊元朗政府合署、鯉魚門道觀塘區警署、太子道西旺角區警署、寶林北路將軍澳區警署、荃景圍荃灣區警署、中港道中區警區總部、西灣河東區法院大樓、中環終審法院、金鐘立法會綜合大樓、中環香港禮賓府、銅鑼灣香港中央圖書館、九龍城醫院管理局大樓、亞皆老街九龍城法院大樓、鯉魚門道觀塘法院大樓、碧峰路粉嶺法院大樓、怡正里沙田法院大樓、屯喜路屯門法院大樓、通州街西九龍法院大樓、金鐘道高等法院、加士居道勞資審裁處、加士居道土地審裁處、港灣道區域法院、海庭道西九龍政府合署、將軍澳入境事務處總部、啟成街機電工程處總部大樓、商業大廈、荃灣如心廣場、中環長江集團中心、銅鑼灣利苑、金鐘力寶中心、尖沙咀美麗華廣場、將軍澳電視廣播有限公司電視廣播城、尖沙咀港威大廈、金鐘統一中心、中環環球大廈、皇后大道中院大廈、中環怡和大廈、德輔道中永安集團大廈、中環香港匯豐總行大廈、灣仔合和中心、達之路又一城、尖沙咀海港城、旺角朗豪坊、鑽石山荷里活廣場、銅鑼灣時代廣場、紅磡黃埔新天地、沙田新城市廣場、東涌東匯成名店倉、銅鑼灣利舞台、觀塘裕民坊、啟德 Airside、車公廟路維坊、住宅樓宇、偉業街德福花園、九龍灣淘大花園、荃灣綠楊新村、青衣迎翠半島、元朗錦繡花園、天水圍嘉湖山莊、荔枝角美孚新村、鰂魚涌太古城、紅磡黃埔花園、鴨脷洲海怡半島、大嶼山愉景灣、柴灣杏花村、荃灣麗城花園、馬灣柏麗灣、紅磡海逸豪園、東涌東堤灣畔、馬鞍山新港城、大專院校、小瀝源香港恒生大學、九龍塘香港城市大學、九龍塘香港浸會大學、北角香港樹仁大學、屯門嶺南大學、沙田香港中文大學、大埔香港教育大學、紅磡香港理工大學、清水灣香港科技大學、何文田香港都會大學、般咸道香港大學本部大樓、翠嶺李聖方濟各大學。路線問題：西貢康湖居經西區海底隧道到達大口環根德公爵夫人兒童醫院；紅磡高山劇場經佛光街、梳丫道及亞皆老街到達長沙灣廣場；荃灣環宇海灣經大欖隧道及青朗公路到達米埔自然保護區；元朗大會堂經林錦公路到達馬鞍山新港城中心；荃灣沙咀道遊樂場經大河道及象鼻山道到達沙田中心。